但一般三杯必挂，但我觉得他说的不对，我两杯之后我就挂了。所以说女生如果Hello， 大家好，我是 Abby， 欢迎回到 Abby 的微醺酒馆。我发现我们的鸡尾酒实验室真的很久没更新了，所以今天我要来教大家调四款蛋糕鸡尾酒。做这期视频的灵感是我那天在翻手机，翻到我跟朋友去拉斯维加斯玩的照片。古人说 What happened in Vegas, stay in Vegas， 但有一款鸡尾酒让我念念不忘，叫做巧克力蛋糕 Chocolate Cake。 所以呢，就有今天这整个蛋糕系列鸡尾酒节目，非常简单，一学就会。话不多说，马上走起，三连叮。大家好，我是 Abby， 欢迎来到 Abby 的微醺酒馆。话到七分，酒至微醺，让我和你分享不完而美的品酒至高境界。好，那我们进入主题，挑我们第一款鸡尾酒巧克力蛋糕。巧克力蛋糕用到的原料非常简单，用这种香草味的伏特加，还有 frangelico。 frangelico 是什么？它是那种榛果味的利口酒，它这个历史还蛮悠久，大概300年前有一个意大利的僧侣发明了这种做法。你看这个，它系的这小腰带是不是有那种僧侣的感觉。那我们要用的就是柠檬，柠檬的剪切，我找不到水果刀了，就只能用这个。柠檬汁是一定要用的，这不能省。切片柠檬下来之后，我们把柠檬在这个 shot 杯上沾上一圈，然后我们准备往白糖均匀的给这个杯子沾上一个糖边，然后你刚刚用的那片柠檬呢，也均匀的沾上白糖。装饰就做完，现在进入我们的调酒。首先呢，我们往 shaker 里面加满冰，加入大概15毫升的香草伏特加。没开始就喝醉是不是？天哪，没事，我们家庭调酒师是不是？不要太为难自己。艾比，我也不是一个专业的调酒师，就喜欢在家里自己乱弄。好，现在我们加入我们的 frangelico， 随处翻车。我们也加入15毫升的 frangelico。我之前呢，一个小姐姐介绍我喝这个巧克力蛋糕的时候，她跟我说，这种巧克力蛋糕你看起来是没有颜色的，而且还甜甜蛮好喝，但一般三杯必挂。但我觉得她说的不对，我两杯之后我就挂了。所以说女生如果你在外面喝的话要注意。好，我们给她mix 一下，我们巧克力蛋糕就完成，真的是巧克力味，我没有骗你，巧克力蛋糕味，大家在家里试试看。正宗的喝法就是直接一个 shot 下去，然后一口咬在这个带满糖的柠檬上面。我就喝半杯就好，我不想都调不到第四杯，这今天就结束了。啊，这个味道，它有点榛果跟香草，但是它的那个口感非常的顺滑，再加上这一点酸，特别清爽，跟巧克力蛋糕的味道是一模一样的。夏天喝这个我也觉得挺好的。第二款我们要调的是红丝绒蛋糕，大家有没有跟我一样喜欢吃红丝绒蛋糕？那天我在逛网店的时候看到了这一款红丝绒蛋糕百利甜，而且呢它是出自 Georgetown， 就是一个卖红丝绒蛋糕很有名的地方。所以这款红丝绒蛋糕的用料也非常简单，就是红丝绒蛋糕还有这个伏特加，我没有用那个香草的伏特加，就是因为我觉得它其实味道已经很够了，不再需要去加任何香草味。还有一点，我们放在蛋糕上面的糖霜，还有这点小装饰，你看像我这种技术不够，装饰来凑。
可以吧？首先我们要装饰这个杯，我也喜欢在最底里面加一层糖霜，有一种那种 velvet cake 的感觉。就抹这个底部就好了，然后在杯口呢也沾上糖霜，像这样。现在我们沾上这种红色的小糖粒，我要做的就是均匀的在这里滚一圈就好。现在有没有那种红丝绒蛋糕的感觉？下面我们来调酒，在 shaker 里面放上冰块，我们要加的是15毫升的伏特加。那百利甜它其实用的就是爱尔兰奶油跟爱尔兰威士忌，它本身呢就有一定的酒精，但我喜欢在它里面再加一点点酒精，所以我选择了伏特加。好香啊，哇，真的有那种在吃红丝绒蛋糕的感觉。你看它是红色的，哇哦。那我们给它 shake 一下，你看它颜色多好看，非常的有感觉。然后我们就把它倒在这个 shot 杯上面，这样一杯红丝绒蛋糕就完成了，是非常简单。我觉得姐妹开 party 真的可以做这个，就非常漂亮。好，完成。又到了试喝的时候，跟红丝绒蛋糕一模一样，都是那种丝绸质地的感觉，然后有一种红糖，这个伏特加很好的把它整个酒精度带上来，但是真的非常顺滑，我觉得比普通百利甜都好喝。接下来呢是我们第三款调酒，草莓生日蛋糕，我们要做的也是 shot 型的。我们用到的材料有香草伏特加 Hibiki， 因为我觉得这个草莓百利甜对我来说太甜了，太甜美了，我想给它加入一点 man 的感觉，所以我就选了加一点点的威士忌，因为它本身也是爱尔兰威士忌，所以我觉得这个问题不会很大。大家要注意的是，像调这种百利甜奶酒就不要去加入任何酸性的东西，加了酸性呢它就会结成块。我会加入半个 shot 的伏特加，然后再加入一点点 Hibiki， 不许说我奢侈，我就一点点。开始，没事，让我们的猫猫上场，它可能也想喝酒了吧。啊，加入半个 shot 的威士忌，然后我们再加入15毫升的草莓百利甜。这个草莓百利甜，我看到很多人在说各种喝法，什么配茶喝，加入牛奶喝都是不错的。那么要很好的 shake 一下，看一下，谢谢，我们倒上。接下来是我们的装饰，生日蛋糕上面一定要有奶油的，你说对不对？我给它来一个美丽的拉花，好，别垮，别垮，好，垮了，没关系，我们再撒上一点点的装饰，草莓生日蛋糕就做好啦。这个 Hibiki 的威士忌让这个草莓百利甜不会太甜，但带有一点点 man 的感觉。那像我这种不喜甜的人，我又不爱吃蛋糕，生日的时候送上这个倒也挺浪漫。 Cheers。 最后一款提拉米苏蛋糕也是我研究了好久才调出我觉得最适合最舒服的一个配方。我们要用到的就是咖啡的伏特加，这是我之前去录过 vlog， 你如果没有看过这期我去一个 Hansen 的酒庄录的 vlog， 赶紧去翻来看。他们家做很多各种口味的伏特加，像什么辣味啊、青瓜味啊、柠檬味啊，
这个是他们的限定咖啡味。我们还要用的是这种巧克力甜浆，最最重要的是这个 espresso。 我刚刚做了一杯，而且我把它放在冰箱里大概一个小时吧，现在冷了，千万不要放热。那提拉米苏我最喜欢的，它就是不会太甜，然后有一点点可可豆啊咖啡的味道。那么我们要用到的是原味百利甜，终于出现了。百利甜喝之前记得要咬一下。然后这个巧克力酱是我拿来做装饰，我们先装饰一下我们这个马提尼杯，把刚刚用剩下的糖霜均匀的在杯壁滚一遍，好像不是很均匀，但没有关系。然后我们挤入一点点的巧克力酱，现在旁边有两只猫虎视眈眈对我，就在它边边挤上一圈了，它等会会慢慢融化下去的，会很好，像分层。我们在 shake 杯放冰，加上这一个 shot， 加上一点巧克力糖浆。如果你们买不到那个咖啡味的伏特加，其实没有关系，用普通的伏特加就好。我已经调到第四杯了，我已经很 proud of myself。好，最后呢，再加上一点点的百利甜，我这次会加30毫升的百利甜，有没有那种？提拉米苏的那个颜色，很好的混合一下。锻炼手臂的时候到了，我想喝，我已经流口水了，不是开玩笑的。提拉米苏，这个咖啡，这个百利甜，这个咖啡吧，我宁愿喝10杯这个，我也不要吃一个提拉米苏，太好喝了。如果你想看更多这样的翻车家庭调酒，给我扣满屏的一。我觉得调酒这种事情啊，那大家在家调酒就是开心嘛，不一定要很专业很炫技，开心就好。那今天调的这几款蛋糕系列鸡尾酒，你最想试的是什么呢？是巧克力蛋糕、草莓蛋糕、生日蛋糕，还是提拉米苏呢？在下方留言给我吧。喜欢我们节目点赞关注怎么办？话说有人要帮我喝剩酒吗？美酒既是艺术也是生活，关注 Ivy 的微醺酒馆，带你品味乐趣人生。下期节目我们再见。